墙内某新闻触及你灵魂。直到今天，无论在中国墙内还是在海外的媒体上，你依旧能看到有一些人对薄熙来的印象不错，并为他没能上台，在最终的权斗中失败表达遗憾。我们抛开包地晋平上台十年实在是搞得太差了，让很多人开始怀念起当年的包地的唯一竞争对手薄熙来这个因素之外，还有什么原因让很多人怀念他呢？比如重庆人都喜欢他，比如薄熙来形象高大，看上去挺有能力，比如说他懂外语，善于招商引资搞经济。这样的言论数不胜数，甚至让人感觉如果薄熙来当年上台治理中国，说不定要甩包地晋平十条街了。今天这期节目，我们就来简单聊聊薄熙来其人。应该说，每一个中共官员都是一个矛盾的复杂体。我们从他的从政特点和铁帽子王身份，以及关键节点的几个事件的处理不当来谈谈吧。在从政方面，或者说从数据和政绩方面，薄熙来当年在地方主政的成绩可是绝对让习近平眼红，想黑又黑不了他，这是硬实力。比如薄熙来在大连把大连搞成全国典范，在重庆把重庆治理的节节攀升，搞得习近平抓薄熙来以后，大连居然有老太太组团在大连政府大门哭闹，还有举横幅的说薄熙来贪了多少，大连人民替他还上，弄得中央当时很尴尬。薄熙来治理地方最爱两件事，第一是招商引资，这个人对招商引资有着深入骨髓般的执着，当时大连全国主要城市招商引资量划评比第一，大连官员只要是遇到外来投资，必须接待，必须款待，必须跟进。那时候大连的项目，投资商人到政府办事不用事先预约，抬脚就去，项目落成之后，官员不跟进是要处理的，加上薄熙来本身在中央、沿海、西南、香港等地都有家族的人脉，搞得大连当时风生水起，一时无两。当然，由于薄熙来铁帽子王家族身份，所以做事特别霸道。那时候他主政大连财政，招商引资带来的省财政余下的钱，他敢不和上面打招呼，就发给沿海城市的机构用，有时候连手续都没有，就是薄熙来手写四个字特殊照顾批个条子，项目就用上钱了。他这种办法不是铁帽子王别人没法效仿，但是效率特别高，几年时间就把大连搞成东北之珠，经济体量第一，经济增长率第一，旅游文化产业增幅第一，市容环境评比全国第一，并且搞系统制，把大连宣传和打造成浪漫之都。那时候本来沈阳和辽宁的官员对他是颇有微词的，但是因为自己也跟着受益，而且薄熙来为人特别讲究，很多功劳都不独享，所以辽宁省后来都差不多姓了他家的姓了。薄熙来第二个从政特点，特别喜欢以伯乐自居，他和习近平不一样，习近平总喜欢把不如自己的人放身边当陪衬，薄熙来总喜欢提拔那些特别有才、长得还不错，甚至能压自己半边光环的人，比如他的大秘吴文康，比如后来出事的王立军，都是薄熙来一手提拔起来的。但是薄熙来后来在辽宁省委书记任职期间有个大败笔，就是木马案。当时的常务副市长马向东能力较强，为人社会气特别浓，当时黑白两道三教九流都和马向东攀交情。而穆随心是个文人，他是老八一干部子弟出身，结果马向东去澳门赌钱输了，跟黑社会借高利贷，最后事发，薄熙来便处死马向东，这已经得罪辽宁省很多黑白两道的人了。除此之外还非要把穆随心弄死，就引起了很多当时辽宁省和全国地区文人的不满，写了很多七七八八的东西，说薄熙来是东北皇帝刚愎自用，写了很多映射和违禁的关于薄熙来的野心之类的文章。最后穆随心虽然癌症死了，但是还是给按了个死缓的罪名，而且抓人家老婆抓人家公婆基本上是罪连九族，这个在党内引起特别大的恐慌，很多当时的党内两可派都主动去找李铁映，说李哥你真没看错，这小子太狠了，他要上来我们死不死是一回事，我们家人可能都不得好死。结果薄熙来不但没收敛，而且在最极亲属的基础上又发展到最极朋友，把穆随心一些好朋友的企业也给搞了，最后搞到了辽宁省的金杯汽车和华晨汽车，人家华晨就想跑去江苏，意思就是打不过薄熙来我还跑不过吗？结果薄熙来说不许跑，非要弄死你丫的。
这么一来就动了中共元老内部的一个共识，就是杀人不过头点地。穆遂新已经死了，但是他的后代可能还要靠华晨去卖宝马车赚的钱照顾呢。你这么把人家朋友、老婆、公婆甚至后代赶尽杀绝，有点太过分了。其实薄熙来这一生，他的倒台就是在这时候埋下了伏笔，关键就在于这个人太狂了，根本不把中共元老一些潜规则当回事，一手遮天，你自己痛快了非要弄死别人，那最后就只能大家十年磨一剑，弄死你。华晨宝马的掌门人叫杨荣，他本身是南京军区的白手套，他的二姐夫还是中共元老姬鹏飞的女婿，和廖承志系统是拧成一股绳的，所以后来习近平搞薄熙来的时候，即使政法系统帮薄熙来，薄熙来的一举一动还是被习近平掌握。就是因为习近平身后站着廖承志系统后人的这批特务，重庆当时负责监视薄熙来的机构叫重庆市党史研究办公室六室，基本上一天两片内参发到胡锦涛那都是这帮人搞得。薄熙来惹了个大祸，但是当时中央又没办法把他怎么着，就从辽宁省调走了。到商务部，你不是喜欢招商引资吗？来，全国平台给你搞，也算是对他离开辽宁的一种补偿。结果薄熙来真不是吃素的，到商务部以后，结合自己在海外和辽宁的人脉，一年时间把辽宁省海外投资搞得翻了一番，其他各省招商引资也都成绩明显见效，这个让中央当时也挺高兴，但是也挺尴尬的。薄熙来在这时候犯了第二个错误，就是他在地方把自己打造成政绩担纲、数据说话这么一个角色，但是到了商务部又打造成说老百姓能听能懂的话、亲民俊朗的政治明星，这让竞争对手习近平很尴尬。因为习近平是最不能拿数据说话的人，一个浙江差点被他搞倒退15年，第二个就是习近平说话不行，很土、很官派、没素养，这就是把自己和习近平都逼入了一个死角，就是二者必须完蛋一个，中共是不能给民众选择的想象空间的，你今天有想象，你明天就敢付诸实际行动搞选举。薄熙来在商务部日常工作中也是很高调，外宾外商来谈判，大家坐到那，刚说没几句，薄熙来告诉翻译，你去给我拿杯水去，然后告诉外宾，我们不用翻译，中国官员现在都会英语，然后就一口很熟练的英文继续谈判。随行的中共其他官员都要气尿了，你这是不让我们参与啊，就集体去温家宝那告状，结果温家宝处理的方法就是薄熙来跟着他去国外谈判，这些告状的人带着翻译接手国内的谈判，两边都不得罪，从此以后温家宝就隔三差五出国，带着薄熙来商务谈判中国的 A380 进口、钢铁、服务行业出口框架协议、造纸技术、中美农产品进出口，都是这两个人这期间谈下来的，现在用的也是这两个人当时的制度。但是也因为这个事得罪了当时的副总理吴仪，因为薄熙来很大一部分工作形式上应该归吴仪主管，但是温家宝和薄熙来两个人在国外就把事情办了，吴仪不能拿温家宝怎样，但是这个恨就积累在薄熙来身上了。在吴仪的反对下，薄熙来到底没有顺利成为新一任副总理，而是改去重庆主政，这整个期间温家宝没有为薄熙来说半句好话。薄熙来通过这个事情有点警醒自己，有些地方可能得罪太多人了，但是对执政重庆又特别不满，他认为不给国务院最起码也应该执政广东，为啥不让汪洋跟我换换。结果这位铁帽子王一憋屈，居然干了一件中共谁都想不到的事，赖在北京不去按时上任。当时汪洋是11月初开的会，11月13日走的，薄熙来这位大哥到11月末才去，也就是说整整18天重庆市是没有人管的，领导班子一个会没敢开，都说薄大人要来，结果左等右等不见人。后来薄大人不情愿地去了重庆，基本上从政那套还是以招商引资为主，资金盘活刺激流通为辅，但是加上了很著名的唱红打黑，唱红很明显是号召红色同志们看过来，打黑则是展现自己的权威。在中共，一个地方主政官员混到这个手法去标榜自己，就说明要么快上台了，要么快完蛋了。所以纵观薄熙来一生，他如果上台只会比习近平更狠、更傲慢、更红色江山，但是他未必比习近平左，他是知道改开、知道外来资金的好处的。
它会比习近平执政情况下的经济好很多，香港也不会出事。另外，由于带有偏执的自信，所以薄熙来一定也会严控言论，但是不会判罚这么重。再一个就是薄熙来上台，外交会比现在好很多。说实话，就是毛泽东爬出来了再上台，外交也会比习近平强一些。最后就是总体上，薄熙来开倒车的可能性很小，他的人生每一步得益都来自于创新或者外资，他知道这里面的甜头，他不会像习近平一样搞封闭和转左。感谢收看本期节目，欢迎点赞评论转发，订阅本频道，开启小铃铛，第一时间收到更新资讯。